因为我也会把很多不同的东西融合在我的舞台上，比如说拉小提琴一边跳舞，我也会想很多办法要怎么融合在一起。我觉得问题就是你跳了 breaking， 然后你就停，然后你就玩刀。如果你这个时候可以想一个办法，怎么把这个刀融合在你的 breaking 的一个动作的话，那就炸了。对你这个说对了啊，其实是这样，我这俩脚在彩排的时候，刚开始左脚伤，然后我合计这个左脚少用点，右脚多用点，然后等到回酒店的时候，这右脚一多用，右脚又崴了，就现在等于俩脚全伤了，然后就把这个刀和 breaking 结合的动作就去掉了一部分，就是不敢做了，因为这个脚太疼了。但是我认为我还不能我懂了，放弃。对，因为我认为就是我这个20几年从来没有过因为伤痛放弃舞台，我认为这是我对舞台的尊重。对，来，现在脚还伤吗？还是伤。对，就挺疼的。哎呦，大家给他一点鼓励啊！还在伤呢。但是我觉着男人不能说不行，我不能说我不行。赢了，行不行？反正就造起来就完事儿了。没毛病，老铁。乔治，那在离开这个舞台之前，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对队长，对现场的选手们，对大家。就这个4个队长也注意点身体，挺累的。然后大家也注意点身体。造起来就完事儿了，肖师傅。啊，然后 freestyle 吧。反正我挺 free 的。啊，加油！好，那乔老师，有空咱们回来喝茶，再见。没问题。我们俩本来还约好能够出好的东西，能够再出一些好的作品给到大家，可是就觉得还没开始就怎么就没了，就结束了，就突然就觉得很孤独，就觉得咋就只剩我了。其实他本来是一个非常好的舞者，他因为脚受伤了，然后没有发挥出他最好的状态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想把他救回来。当然了，参加了的核心武器的队员都希望能够回来吧。